而在云龟台风带来的豪大雨，造成了秀林乡榕树部落花64线通往翡翠谷游憩景点的路上有土石流的灾害。那么，为了游客以及民众的安全，秀林乡公所是特别设置了禁止进入的告示牌，也请大家多多配合，减少意外的情势发生。秀林乡榕树部落花64线通往翡翠谷游憩景点的路段遭受到土石流侵害。整个路段可以说是看到土石流、小河沟的情况发生，不过还是吸引来自外地的游客前往翡翠谷一游。秀林乡环卫局表示，由于该路段还没有完全修复完成，为了安全上的问题，秀林乡公所并且增设禁止进入的告示牌，以维护大家的安全。那因为我们翡翠谷游憩区哈，近期因为台风过后，我们目前是封闭的状态。在这里，我真的要呼吁我们的游客或是我们的族人哈，尽量先不要进去。那因为目前东北季风的来临，再加上之前云龟台风的侵袭，那很多的土石以及天气气候也都有变化。所以我们为了要避免不必要的那个意外发生，在这里我们真的是拜托我们的游客还有我们的族人尽量先都不要进去。秀林乡长王贵表示，东北季风马上就来了，上升的气候变化可以说是相当大，加上星期三之后气候即将会变冷，山区也会随时下着大雨，游客或是乡亲硬闯的话，很难控制会有什么意外情势会发生。为了顾及大家的安全，在这段期间先不要进翡翠谷，也请大家多多配合。记者熊雪报道。